另外，科興會有100萬劑疫苗後日運抵本港。疫苗顧問專家委員會建議政府考慮採用科興疫苗。科興回應本台查詢時話，預計今個星期五會有100萬劑克爾來福疫苗運抵本港。疫苗顧問專家委員會昨日開會審視科興提交的補充數據，一致建議政府考慮採用，現時是等待食衛局作出決定。